我是徐薇老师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学客家话。我们对刚刚才认识的人，我们通常会问您是哪里人呢？今天我们微笑生活客语呢，就要来学问人家出身的客家话怎么说。首先第一种，你是哪里人呢？跟着徐薇老师念哦。你嘿奈维你呢？你嘿奈维你呢？你就是你，嘿就是是不是的是，你嘿你是。Navy where 哪里？你嘿 Navy 呢？你是哪里人呢？有跟着我念吗？你嘿 Navy 呢？还有你也可以这样问：你从 Navy 来呢？你从 Navy 来呢？从就是从 Navy 哪里来，你从 Navy 来呢？如果说话的对象是长辈哦，我们要表现礼貌的说法呢，可以说：你府上哪里呢？这句话是这样讲的：你府上 Navy 呢？你府上 Navy 呢？府上就是府上，跟着徐薇老师念哦，府上。府上 Navy 呢？你府上是哪里呢？回答的时候你可以说：我是苗栗人，我是苗栗人，我是苗栗人，我就是我，嘿是不是？我是屏东人，我是屏东人，我是屏东人，我从苗栗来的，我从苗栗来的。我从屏东来耶，很简单哦。接着是迎客喜相逢，今天要学的客家俗话呢，叫做竹夹索，很有意思哈。竹夹索，竹就是猪，夹就是接着的接。索就是勺子，从前乡下养猪啊，用勺子把食物舀到食槽给猪吃，猪太饿咯，等不及哦，直接嘴巴就凑到勺子去了，所以叫做竹夹索。现在引申为插嘴啦，抢话急得不得了的意思，所以我们说，哎呀，你不要插嘴啦，这句话客家话这么讲的哦，莫竹夹索呐，莫竹夹索呐。莫就是不要竹夹索那，这是尾音，莫竹夹索那。徐薇老师教英文，徐薇老师教客家话，莫竹夹索那。英文怎么讲呢 ？I'm not finished yet. Don't interrupt me. 好，我们今天学了很多东西哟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复习一下哦，跟着徐薇老师大声念。你是哪里人呢？你嘿奈维你呢？从哪里来？你府上哪里呢？我是苗栗人，我从苗栗来。还记得今天教的客家俗话吗？不要插嘴哦，莫竹夹索呐。哎呦，好棒哦！一学就好像道地的客家人讲客家话哦。别忘了要跟着许薇老师来学有用的生活课语哦，拜拜。